家好，欢迎收看8点神技能。咱们家里肯定都会有这个冰箱，但是这个冰箱上方呀，它是这个平面的，不少人呢都会把很多的东西放在上面。但是今天要跟大家说一说，咱们家的这个冰箱不管有多大，那有3样东西是不可以放在上面的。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可以点一键3连。说到咱们这个冰箱上方放东西啊，其实啊，我们手里有一些零碎的东西、家庭用的东西啊，可能就随手放在上面了。但是呢，有一些东西真的不能放。第一个呀，就是这个防尘布。哎，说到防尘布，一些老年人真的是太熟悉了。家里的电视机呀、电冰箱呀，都需要用这个防尘布盖上。首先可以起到装饰的作用啊，其次呢，就可以让它变得更干净。但是这样是不可取的。咱们这个冰箱呢，在工作的过程当中，它会散发一定的热量。如果说用防尘布把它盖住了，热量没有办法散失。这样就很有可能导致我们这个冰箱啊出现短路呀，或者是坏掉、烧坏的情况。那第二个不能放的呀，就是一些大功率的电器，比如说咱们家的这个厨房位置比较狭窄，不少人呢就把这个电饭煲呀、电磁炉啊等等，把这些东西啊全部放到冰箱上方。那其实他们共同工作的时候啊，就会出现短路的情况，很容易发生火灾。那除此以外，电冰箱上面第3个不能放的就是一些绿色的植物盆栽。不少人就觉得说，哎，咱们家里这个盆栽没有地儿放，哎，这个冰箱上方正好是一个好地方，而且还可以起到一个很好的装饰作用。但是千万不要这样做，因为我刚才说了，这个冰箱在工作的过程当中呢，会散发出特别多的热量，那这样咱们家里的植物呀，很有可能就会被烫死了。因为可能有一些人觉得说这个说法太过于夸张，但是他每天都在工作，这个热量一直都是向外散发的。咱们这个植物真的是经不住每天这样在进行烘烤，可能呀一段时间之后就死亡了。除此以外，咱们在浇花的时候也避免不了有一些水呀或者其他什么东西直接洒在咱们这个冰箱上面，那这样也会出现短路的情况。所以说呢，家里的绿植千万不要放到冰箱上面。好了，以上呢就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内容。如果还想要了解更多的生活技巧，记得关注我，咱们下期再见。